果迷你世界音效都变成这样，你还会再玩吗？反正我是笑不活了。第一个，我们最常见的砍树。我的钱又来砍树了。第二个，吃东西。哈哈嗨，哈哈嗨。第三个，公鸡尖叫鸡。你干嘛？第四个，用木棒攻击野怪。小飞棍来喏。第五个，骑海马。第六个，跟商人交易。你好，欢迎下次光。第七个，变身海灵守卫。巴拉能量，魔仙变身，哈！第八个，使用水压炮。快！第九个，使用喷射筛子。拿来吧你！你好，第十个，使用喷射钩爪。我来。第11个，使用火箭背包。起飞，哎飞，起飞，哎飞，起飞，哎飞，起飞，哎飞。第12个，使用投掷器。滚！第13个，使用手枪。干嘛呀？你在干嘛呀，老铁？第14个，使用加特林。等我复活。第15个，使用手雷。我嘣一下，安尼真大声啦！我是听安尼啦。第16个，使用火箭筒。开跑！第17个，吊岩浆。第18个，开门。如果迷你世界开门声变成这样，估计我半夜再也不敢上厕所了。小伙伴们，你们最喜欢哪个音效呢？或者还想听其他的音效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哦。